市场里，店家将萝卜糕放在煎台上滋滋作响，两面煎至金黄，再叠起来，看起来分量很十足，价格也相当平价。萝卜糕一份要多少钱？两片萝卜糕只要45元，不过日前就有民众同样也在市场购买，两片萝卜糕却要价73元，让他无法接受，认为自己被抢劫了。不过店家也出面解释：我们那个是纯米做的油，我们都不是用沙拉油，我们不是用芥花油，不然用玄米油，我们还用橄榄油。基本上我们的油就比别人贵了。不过走访仁爱市场，其他的萝卜糕摊贩却只要这价钱。萝卜糕这样一条要多少钱？1条120。实际比对，整条未切的萝卜糕只要120元，而煎好的两片萝卜糕竟然来到73元。有网友就留言：里面是包金箔吗？我猜可能是钻石。不过网友一言一语，老顾客也反驳：这么贵也是有原因的。我觉得他的东西很有品质，而且他很干净，料很实在啊。然后他用的东西真的是比较好的。店家标榜素食，走健康风格，价钱当然是比其他店家贵。不过老板娘用料的品质，就是反映在物价上，价格合不合理，见仁见智，民众能接受再来购买，否则只是坏了自己吃美食的兴致。记者朱玲珑、李婷熙，基隆采访报道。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